此刻，全世界最有钱的政府和最赚钱的科技巨头都在跟你借钱。他们借钱的工具名字听起来很专业，其实超简单，债券。今天用8分钟把债券一次讲清楚，还会看看巴菲特和 Google 怎么玩它。债券是什么？说穿了，它就是一张借据。你买一张债券，等于把钱借给发行的人，可能是政府，也可能是公司。得给你白纸黑字的承诺，定期付你利息，到期再还你本金。所以买债券的你不是股东，而是债主，这两个身份差很多。搞懂债券，只要记住3个关键词。第一，本金，就是你一开始借出去的金额。第二，利息，是借钱的人定期付你的报酬，通常用票面利率表示。比方一张1万元票面利率 3% 的债券，每年就付你300元。第三，到期，时间一到，发行人把本金原封不动还给你。讲到这里要补一个关键但常被搞混的词，殖利率。殖利率简单说就是你买这张债券实际能拿到的年报酬率。重点来了，债券价格和殖利率像一个跷跷板，一边上，另一边就往下。当市场利率上升，新债券利息更高，你手上的旧债券就没人要，价格下跌。记住这个跷跷板，等一下的风险和股神操作你就秒懂。那为什么这么多人抢着当债主？第一，现金流稳定，利息照表操课，可以预期。第二，相对安全，尤其政府公债，违约几率极低，被当成无风险代名词。第三，资产配置，股市剧烈波动时，债券常是那块基石。一句话，股票让你赚得多，债券让你睡得着。债券不是只有一种，常见的可以分成几类。政府发的叫公债，最安全，像台湾的中央政府公债，美国的国库券。公司发的叫公司债，利息通常比公债高，因为你多担了一点风险。在美国，还有地方政府发的市政债，常常附带税务优惠，也有可转贷，在债券的条件下，还能在特定时机转换成股票。两个让很多人意外的例子，华伦巴菲特。大家以为股神只买股票，其实错了。到2025年，他的播客下，光是美国短期公债就爆了超过3000亿美元，大到等于整个美国国库券市场的 5%， 是全球第4大持有者。因为找不到够便宜的好公司，他宁可把巨额现金停在最安全的债券上，一边领利息，一边耐心等待时机，这就是债券安全与等待的价值。你可能会想，那发债欠钱的是不是都缺钱？看看 Google 的母公司 Alphabet 就知道不是这样。2026年2月，这家现金满满的巨头一口气发行200亿美元债券，史上最大，甚至发行了罕见的100年债券，100年后才到期。账上不缺钱，为何还借？因为要砸超过1700亿美元馈建 AI。与其动用自己现金，不如趁利率合适，用便宜成本跟全世界借。这就是公司债，政府发的叫公债，公司发的叫公司债。既然公司债有倒账风险，那怎么知道一家公司能不能信任？靠信用评等，标普、穆迪、惠誉3大机构专门替债券打分数。分数从最高的3个 A 一路排到代表违约的 D， 其中有一条关键分界线 BBB 减，在这之上叫投资级，之下就被叫垃圾债。平等越低，违约风险越高，所以他得用更高的利息来补偿你。当然，债券不是稳赚不赔，有3个风险要记得。第一，利率风险。市场利率上升时，手上的旧债券会变得比较不值钱。利率风险听起来抽象，2022年就上演了血淋淋的一刻。那一年，美国联准会为了压通膨，1年之内升息7次，升息速度是40年来最快，把利率从接近0拉到 4.5%。
结果跷跷板效应爆发，美国综合债券指数重挫了大约1/3。那是有记录以来最惨的一年，尤其长天期债券跌得最凶。第二，信用风险，万一公司倒了，本金利息可能拿不回来，所以公司贷利率较高。第三，通膨风险，物价涨得比利息快，你的钱就实质缩水。债券里还藏着一个被称为最准的衰退预言——殖利率曲线。正常情况，借越久，利率越高，长期债券利率高过短期。但当短期利率反而超过长期，就叫倒挂。过去几次大衰退前，曲线都先倒挂，不过它不是100%，这是倒挂后就迟迟没衰退。最后快速对照，买股票你是股东，赚成长和股价，风险高，波动大；买债券你是债主，赚固定利息，相对稳，想象空间也小。没有哪个比较好，只有适不适合现在的你。聪明的投资人，两个都用。听完这些，你可能想问，那我到底要怎么买债券？好消息是，你不用真的去买一整张债券，用债券 ETF， 一笔钱就能买进一篮子债券，像美国的 TLT。台湾最热门的是元大美债20年，代号 00679B， 规模已经超过2000亿。过去一年，这类债券 ETF 的人数暴增了将近9倍。但别忘了，它一样有利率风险，买之前先想清楚。讲了这么多，那买了债券，钱到底怎么进你的口袋？答案是配息，债券会定期把利息发给你。以美国公债为例，通常每半年付一次利息。台湾的债券 ETF 更贴心，像 00679B 是每一季配息一次。对想要稳定现金流的人，这种固定入账特别有安全感。不过台湾人买美债有个常被忽略的风险，汇率。因为美债是用美元计价，你却是用台币进出。像 00679B 这类台币借价的美债 ETF 大多没有做汇率避险。2026年，美元对台币大约在31到32之间波动。万一台币大幅升值，就算债券本身没跌，换回台币也可能缩水。2025年就发生过台币急升，美债 ETF 2天重挫1成的状况。所以买美债，殖利率和汇率这两个一定要一起看。所以你看，从你到巴菲特到 Google， 债券就是同一张借据的不同玩法。看懂它，你就多了一个让资产睡得着的工具。喜欢记得订阅财经无界。